24小时里，蜂巢袭击了4家科技公司，这是第5家，很好，坚持住，抓他们个现行。好吧，既然我们现在还有点时间，想聊聊吗？好啊，你想聊点什么？哦，什么都行，嘻哈音乐、流苏花边，撑杆跳也行，基友也不错。说实话，我很喜欢基友，有时候还会跳伞。是吗？感觉不错啊。我快没耐心了，教授。我听说他喜欢聪明的男生，快点给我传染一些书呆子的气息。好吧，我最近正好读了一篇关于分子美食学的好文章，可以分享给你。聊聊分子美食学怎么样？可以吗？我对这个很感兴趣。我也是，比如说他们是怎么把胡萝卜变得那么小的？那个不是这个意思，完全不是。蜂巢出动了。凯恩斯经济学，看什么经济学？鬼魅般的超距作用，鬼魅般的圆柱作用。黑格尔辩证法，黑加尔变身法。你其实根本不用那么努力的。哼，嘿！火力出击！我刚才说的那些都不是我真正的爱好。知道我真正喜欢的吗？就是这个。我也是。布丁。这才是真正的分子美食学。依然没有说对。明天老时间见。火力出击！朗纳德，冷静一点。